2007年2月27号22时36分，由乌鲁木齐开往阿克苏的5807次旅客列车正点从乌鲁木齐站开出。负责牵引的本务机车为配属于乌鲁木齐铁路局库尔勒机务段的东风4 0565东风4B 型客运内燃机车。机车乘务组由司机刘万辉、副司机向荣华担当。列车编组19辆，总重1067吨，换场45.8。全部车厢都配备有冷暖空调，虽然是冬天，但乘客们却因为可以吹空调而十分温暖。乌鲁木齐距离阿克苏大约1200公里，列车要从乌鲁木齐站出发，沿兰新线行至吐鲁番站后，沿南疆铁路至阿克苏，总共耗时约16小时。不过发车前，新疆地区的天气状况并不好，一些线路段因为风沙的缘故无法通行，已经导致多趟列车延误。而5807次列车此时能够开车，显然被认为受风沙影响较小。发车后的前半段行程并不顺利，列车因为避风等原因走走停停。约3小时后的2月28号凌晨1时15分左右，5807次旅客列车经过吐鲁番站后，开上了南疆铁路正线。虽然已经深夜，但因为被不断的临时停车所折腾，很多乘客依然没有入睡。他们很担心列车会被困在风沙里。1时35分，5807次列车即将抵达铁泉站时，位于该站下一站的珍珠泉站值班员邱亚洲按照规定办理了5807次闭塞。1时42分，5807次列车抵达铁泉站，停车3分钟后，于1时45分由铁泉站开出。由于该列车不停珍珠泉站，所以邱亚洲在5807次列车离开铁泉站的时候，就为该列车排列接车进路。2时02分，5807次列车以36千米的时速在珍珠泉站正线通过。此时，外面的风也越来越大，列车已经进入了传说中的南疆线前100公里风区，也称南疆线30里风口。这个区间一共有320天都在刮8级以上大风，12级的风说刮就刮。就在列车刚刚驶出珍珠泉站的1分半钟，行驶至南疆铁路珍珠泉至红山渠区间段 K42+120处的时候，原本还在轨道上的车厢像是被一股大力拉扯一般的飞离轨道线路，总共有11辆车厢脱轨倾覆，造成一起旅客列车行车重大事故。由于事发十分突然，车内的乘客们毫无思想准备，顿时惊叫声一片。最终该事故总共造成6名乘客和1名检车乘务员遇难，2名乘客受伤，47名乘客轻伤。南疆铁路正线中断行车9小时27分钟。事故引起了铁道部的高度关注，调查组也第一时间就事故原因展开调查。经调查，5807次列车珍珠泉重大脱轨颠覆事故的原因如下：在极端天气情况下，事故地段风力超过13级以上，软卧车厢右侧车窗玻璃被击碎，致使该车车体一侧兜风运行，强大的侧向瞬间风力将该车厢连带其后的10位车厢掀翻脱离线路。所以5807次列车珍珠泉重大脱轨倾覆行车事故属于自然灾害。